好，在这一边我们来看 SVM partial，它要我们找 range of value of x satisfy both inequality。So 第一个 inequality 它是这样，然后我把这个搬过来，这个搬过去，三减五减二小过 2x，所以减一小过 x，x 大过减一。然后第二个 inequality 是这一个，然后我就直接开挂弧，不。这一边我就把这个搬过来，所以就 2x 外加 3x 减2小过0，然后开挂弧小过0，然后 x 2x，然后212加4减1，so critical value 是 x 等于减2，还有 x 等于120，所以我们在这一边的时候，减2跟120小过是之间，所以我的 x 呢是在减2跟120之间。然后在这边，我要把这两个东西都结合的时候，我这边有减二减一，一百二大过减一，大过减一，然后在减二跟一百二之间，所以它重叠的地方是在这里，所以我的这一个 final answer 就是我的 x 在减一跟一百二之间。好，就是这样。So 大过减一是这一条，大过减一是这个部分。OK，然后它在这个减二跟一百二之间的话呢，它就是这个重叠的部分，就是减一跟一百二之间。好，然后第二题，它要我们 find the range that satisfy 这一个，所以我就有 4x 块加 4x 小过3，4x 块加 4x 减3小过0，然后我在这边我开挂弧，小过0，2x2x133 加6减1。所以 critical value 是 2x 减1等于 0，x 等于120，2x 加3等于 0，x 等于减320。所以我在这一边它有减320跟120之间，所以我的 x 呢是在减320跟120之间。好，然后第三题，它要我们找 range of 这个。说、so, 这个搬来前面，所以 x 块减 2x 减3小过等于0，然后开挂弧小过等于0，xx133 减3加1，所、so, 以 critical value x 等于减 1，x 等于3，所以我们在这一边有减1跟3小过是之间，所以我的 x 是在减1跟3之间，有等于就放等于，减1跟3之间，好。在这边这个搬过来，OK，所以我就由 2n² 加 n 减1大过等于0，然后开挂弧大过等于0，所以我就 n2n11 加2减1，所以我的这一个 critical value 是 n 等于减 1，n 等于120，所以我在这一边我有减1跟120，大过的话呢是大大小小。所以我的 x 小过等于减一，or x 大过等于一百二。好，然后这一个我可能 expand 搬过来，所以就 x 块加 x 减二小过零，然后开挂弧小过零，所以 xx122 加二减一，所以我的 x 等于一是我的 critical value，x 等于减二也是我的 critical value。减二跟一小过是之间，所有的 x 在减二跟一之间。好，就是这样。